来自西藏防汛抗旱指挥部的消息，受到持续的强降雨的影响呢，雅鲁藏布江的中上游遭遇到了罕见的洪水，而受此影响，318国道拉萨到日喀则的主干道再次中断。现在我们是在318国的拉萨市曲水县境内，从昨天晚上到现在的持续强降雨使得雅鲁藏布江的江水持续上涨。在这里我们可以看见江水已经漫过了部分的防洪大堤，在旁边还有一个倾倒的木船，整个这个江面上的流水的速度是非常的迅疾，而远处的江面最宽的地方我们目测已经有1公里左右。根据西藏自治区防汛抗旱指挥部办公室的最新消息，近段时间以来，雅鲁藏布江中上游遭遇罕见洪水，特别是最近一周，位于日喀则市仁布县的雅江奴格沙水文站的水位上涨了1.5米左右。持续上涨的水位冲刷着沿江公路的路基。8月26日22:30，318国道日喀则市仁布段靠江一侧的公路路基和挡墙被洪水掏空。约45米的半幅路面塌陷，造成318国道拉萨到日喀则主干道中断。灾情发生后，日喀则公路分局曲水公路养护段立即启动汛期保通预案，展开公路抢通工作。由于作业面狭窄，江水湍急，又加上连续降雨，抢通难度很大。此外，受其影响，雅鲁藏布江沿江一线的部分房屋、交通水利设施和农田等都不同程度受损。有关部门已在沿江部分路段构筑防洪设施。气象部门预测，近期雅鲁藏布江中上游还有持续降雨，提醒沿江一线注意道路交通安全，防范山洪、滑坡、泥石流等地质灾害的发生。